哎，熊，觉得有一首歌好适合我的心情。难怪你这么兴奋呢。开始有说在。我一定会再见到的。Got bad blood that's family deep. You're drowning in the scores you keep. You're falling fast and no one... 车队在大雾中继续前行，差点就撞到了一头很大的熊，幸亏五哥反应及时。哎，熊，怎么还不走了？往这照。啊，在哪？熊，你跟着，不能下车。跟着，你不能开窗哈。对，看五哥你拍哈。这个。没事。对，你拍吧。看不见。哎呀！开一点，没事。I think it's time to open up. I think it's time you feel the love now. Hey Joe, what you know? You got another one-man show. Stay down, hit the ground. There's bullets flying all around. Oh no, ain't it so? 经历了昨晚崩溃的渡口，车队终于渡过了河。五哥的头车开得飞快，在泥泞中甩开了后面的车队半个小时。幸亏在中间老鹰平原的餐厅，大家可以重新碰了头，休息一下。哎哥，哎呀，把我的贴纸贴出去！我把你憋得慌了，我就一直在睡觉。OK， 好，不停的在睡觉，睡觉是个戒烟的好方法。What is for? I'm just taking geologists. I'm taking geologists out to the field, and they're doing some research. So you stay here for a while? I'm only here for about 6 days. All right. Okay. Thank fun, you. Guys. Nice to meet you. Be safe. Come on, pull the curtain. I wanna see the show. Will you dance for me, Jesus? Bring the drums, stop. 算了，不要管我数学。我的数学是美术老师。Just everybody circling. 一路往了刀森，我们终于达成我们的心愿了，到了刀森，然后住了刀森的 motel 了。Drums of heaven. I can hear them. Drums of heaven. I can feel them. 回程的颠簸石特高速公路，五哥的皮卡也不能幸免，可能气打得太足，一个轮胎没气了。现在还在漏。对，好像有点见石头。这条路呢，可能都会被扎胎，应该50%的几率。26变27马上变成26。或者如果这么搞，会不会直接把胎拆下来补个胎，快一点，简单一点？没有这个。因为我一拿工具过来，这个胎一拆，唰搞定。对，补摇着打气。这刚才跑这个砂石路呢，这个轮胎也有扎了，当然这都是意料之中的。这个特别是像这种砂石路比较长的，对车的这个轮胎的考验，对人的考验呢，也是比较大的。这时候呢，人的心理素质呢，也体现出来了。
好，东西都来了。是这个胎，它可能那个胎压打得太大了。像这种路面一般我们都要放胎压器的，都要 air down。但它这个胎压打得大，胎就硬的话就容易被这些东西扎穿。不过没关系，我们有很强大的后勤保障在这里。那什么，这个不行不行，要把轮胎拆了才可以啊。拆下来怎么？对啊，我就说啊。怎么可能这样呢 ？Exactly。是啊，这高压胎这个气子头的怎么可能在上面呢？不可能的。放一下，不可能，你全放光了气也不行，不可能。把气放光，必须要拔下来。到这边来，到这边来，那边是马路中间有车过。好，这边安全。对啊，我要先拿这个戳出一个圆洞，然后再拿小泥鳅塞进去。OK， 不行了，可以进不去，进得去的之后，试一下。对。它以后一直用吗？这样换掉这轮胎？不用换，正面不用换，旁边就要换。就普通四季胎扎是很正常的。这里扎了就没救了。对呀，塞沃是补不了的，塞沃扎了就等于拜拜了，就要换胎了。下中间。错，幸好刚吃饱饭。想到刚吃饱饭就要干活了。再搓，别全捅进去啊。对。在把脚压的时候，顶住以后这么转，这么活动。OK。因为它这个它有胶嘛。OK。对，近一点。对，再近一点。好，行。猛的。对。然后那个刀子割刀啊，什么东西啊？现在不要，先充气。先用肥皂水试一下有没有漏。刚才呢，大家都下来帮忙，这就是团队。车主呢，他不会补胎的，他只知道换胎。后来刚才还是决定说补胎快一些，因为换胎呢，下面拆那个东西呢还比较麻烦，下面都是泥土啊，全是泥土。这个希望我们华人呢、中国人呢的团队精神和契约意识一代比一代强。小吕正好叫小吕说，我才冷吧，因为他穿短裤。荣庆要去 LA 参加一个会议，他要提前离开，所以在道森市，他邀请大家吃了一个告别晚餐。实现愿望，我们都是来稻城看极光了，是不是？哪里？我们非常有幸的，就是在这里的餐厅吃了牛扒，其实也不算牛扒，变成牛肉汉堡，你知道吗？但是很幸福，然后又喝了红酒。告别晚餐后，大家还觉得不过瘾，要去酒吧喝一杯。这不，连总导演伯乐也嗨起来了，在酒吧门口碰到一群来淘金的加拿大年轻人。Where you guys from? Where you guys driving from? I'm from Ontario. Me too. Oh my God, How many me too we have? Oh, terrible. Welcome. Oh, so how long you guys want to stay here? A few more months. Couple more months. Couple months. Yeah. 红酒之后，我们就有兴趣去了这里当地的 bar， 刚好不乐就跟遇到了几个年轻人是来这里淘金的。That's why we take the dirt. And we put it in a bag. Oh, so you want to bring it back? You want to bring it back? Send it to the lab. We find the gold. 然后这里淘金呢，其实薪水还蛮高的，一天有250加币。它只是那个是检测有没有金，就是拿泥土检测而已。然后检测完就是拿这些泥土样本回去化验有没有金子的成分。真正去挖的人一天有450加币。所以他们如果真的赚得多的话，一天是有600加币。Mines are established on parts per billion. 太
热闹了吧？因为我们去那间 bar， 我们一进去小小间的，整个是客满的状态，我们还没有位置坐，我们只能坐吧台。道森市的酒吧非常热闹，除了游客，更多的是来这里淘金的年轻人。下班后来喝一杯的，哇，100多年来的传统啊！好的，我们又回到刀森了，因为刀森是我们一直都很喜欢的小镇。那这次回来真的心情很开心，因为我们又住了酒店，哈哈哈！看上我们的车就是已经历尽风霜。然后左边呢，这是我昨天住的酒店，它是在刀森这小镇非常有名的一个酒店，然后它现在在翻新，就是它像淘金工人住的一样，一进去就2个单人床，然后一个这样子就没了。然后洗漱跟那个淋浴那些都要到每一层楼就只有1间。这边就是我们的那个 oil 跟 shower， 是需要密码才可以进去的。然后进来的话就是不分男女，不会危险啦。看一下这是 shower 其实还蛮新的，厕所其实都蛮新的呀，所以这里其实还 OK， 只是要出来外面，你知道这里是蛮冷的，要出来外面洗澡，然后洗完再走回房间，有点冷。去下一个城镇是白马。白马我们最印象深刻的是什么呢？烧腊，其他好像没了。但是我们去白马也是可以住酒店，我觉得是我的心愿就是住在酒店里。哎，这是上次我们遇到的那个哎，弹吉他的那个。好巧哦。大家看一下，在我右手边就是我们昨天在的这个 bar， 非常有特色。然后它里面真的是忙不过来，里面的那个员工好几个都忙不过来，因为人实在是太多了。但是那间 bar 其实也是当地非常出名的，所以很多人都在这里。里面气氛真的很棒，然后就是都是外国人，当然也很多淘金的人，可能就是工作结束了之后来喝一杯啊。然后大家给我看一下这间非常特别，是 smoke house， 就是在里面吸烟的，吸烟的也做得那么精致，所以我觉得这里真的是非常用心而且很棒的一个小镇。这是我这沿途里面最喜欢的一个小镇，就是刀森淘金小镇。可见这里的能量很高，因为这里充满了金子。然后我们现在要来看一个鞋的屋，鞋子充满鞋子的屋，我也还没有来看过。不是鞋子，不是鞋的屋。鞋的屋哦，是鞋的屋哦，是这个鞋的意思。对对对。我以为是鞋子。难怪你这么兴奋呢。我想说是什么鞋子的屋啊？是这个吗？对啊。这个屋是鞋类，真的耶。来，我来鞋。来，再写一个。然后刀森这个小镇呢，在1896年的时候发现了有金矿，大家听到有金矿立刻蜂拥而至，所以当时在南至西雅图、北至 Winnipeg 这些城镇里面，刀森是最大的。其实他们当地的一些店，每一间店都有自己的一些特色跟风格，所以我非常喜欢。Got bad blood, this family deep. You're drowning in the scores you keep. You're falling fast. 然后我们现在要跟刀森离别了，我有点舍不得。沿途经过这么多城镇，完全没有任何一点舍不得，只有刀森。刀森真的是很棒的一个城镇，我觉得我会想要再来第2次，而且是那种很惬意的来住个2-3天，然后去他们的每一个 bar， 而且这里还有 casino， 所以你知道看这里是一个多繁荣的地方。我先心中满是不舍，觉得有一首歌好适合我的心情。马 Q 的还是要说再见，还是要说再见，就算不情愿，我从不怀疑有一天再见面，我从不怀疑有一天再见面，我一定会再见刀森的。
mosquitoes. Oh, yeah. The bear was walking in a big cloud of mosquitoes, following everywhere. Wow. They say in the summertime the bear is losing about 1 liter of blood every day for mosquitoes. Oh. Yeah.我去买。 OK. Okay. Thank you so much. I'm so happy you came. 好开心哦，满载而归的感觉。啊，这个好美哦，我一定要带回台湾。所以我昨天整个一阵惊喜的拿了2个礼物，非常的开心。这个地方呢，它是为政府工作的，所以那2个旗子其实政府的宣传旗，宣传员工的旗子。对，而且它剩下最后2个，它都送给我们了。 五哥急着赶路的原因终于知道了。我们在道森的时候，我在车上睡了一觉，就一睁眼就到伊沟普烂了，后边吉普车没了。五哥开车开得很快嘛，我坐五哥的车，从伊沟普烂呢到道森呢，这当中几百公里呢，只有在道森住才可以。五哥就说我不住，说我要一直往前走，说前面肯定有地方住。他走了以后，我才真正知道，他跟他老婆约好了在班夫见面，所以呢，这个我也非常理解。怎么样？老师，牛肉就加盐，啥也不加。 实际上，在白马呢，我们还有一个队员呢，叫荣庆的，广州的，他也就从白马飞回中国呢，要有一个很重要的会议。我们这13个人呢，也就是从白马开始，就变成了9个人。但是呢，这2个人呢，实际上都属于跟我们能一起回来的，完成了基本上叫全程，因为他们属于非常特殊的情况，是家里的事儿，还有公事儿，他不属于那种另一种方式的去离队。 但是小崔那车呢，那个2门的那改装车呢，它的轮胎呢抓地性不好，这很容易打滑。也正是后来因为他那个车呢，这个翻车了，也是很巧合。在刀森呢，我们在酒吧里边跟老外聊天，老外说你们有车什么什么车在哪翻车了，说我们要去救援的，这个也是他们为了赶路吧。 这也是必然的，也是必然结果。这个，如果说他按照正常的每天500多公里去跑，就像我当时设定的，也是我们后来回来核算的，每天565公里，他呢应该不会出现这种问题。老天爷，你可以让我看一下极光吗？我好想看极光。 昨天错失了极光，我的心好痛，心好痛。但是我相信，一定还有机会的。只要我够坚定的想要看到，我一定看得到。Yes。因为那天晚上呢，说有北极光，我们说在那看北极光嘛。但是呢，我们要往下一个点走，有100多公里的地方，离白马一个风景很好的地方，住那地方，我们就住那儿了。到半夜2点多钟，白马的那个魏总呢。 就把我的电话打爆了，叫我们看北极光。那天晚上有非常好的北极光，但是我们那天大家都累了，都睡着了，所以呢就没有看到。旅行总是有很多遗憾，因为太累了，睡得太死了，大家错过了看极光的机会。把机会留给下次吧，有个期待也是很好的。到白马最难过的事情就是要跟别人告别。 非常挣扎，真的很不想离开。我就说人生就是不断的相遇跟人，然后也谢谢你带给我们的欢笑，因为有你才真的蛮不错的。可以出发了，6号。2号车 GPS 能找着就是今天的地址，是不是2号车做头车？ 那个位置呢是一个大致的方向，我们跑不了1400公里，我们在1000公里左右就会停下来，但是就按照那个方向跑吧。到时候没有信号的找不到了。好的好的。在白马，五哥因为要赶去班夫和夫人碰头，就提前离开了。荣庆因为要去洛杉矶参加会议，也从白马飞走了。
团队重新整理了辎重，继续回程的路。上飞机前，荣庆在微信群里留了言，张琳看到后就受不了了。想跟大家分享，昨天是8月15号，是第15天，然后我们已经从北极，然后从刀森，我最爱的城市刀森，一路到了白马。到白马最难过的事情就是要跟 Terry 告别，我就想哭了。然后我刚刚看到，就是 Terry 传来的文章，他打的一段话，然后念给大家听，看到我都快哭了。当时心情特别复杂，我非常挣扎，因为真的很不想离开。不行，我念了，我的眼泪会溃堤。他说：“各位团友，你们好，想必你们已经离开营地前往班白马离别的。”我觉得我会一直哭。我的魂似乎依然在掌握着方向盘，依然用对讲机抱着1号收到，依然剁着小鲜肉，听着玲玲开心的笑着，依然看见彪哥严肃沧桑的，严肃沧桑这个我笑出来，严肃沧桑的分析着路况。刘老师的细心记账，谨慎的郭哥时刻提醒这里有熊。郭哥每次就是在我们要停车的时候，都会对讲机说这里有熊，大家小心，不要下车，什么之类的。依然听见不乐的呼噜声。我们2个在开车坐前面，然后不乐坐后面的时候，就会突然听到他的打呼声。然后原本我们看音乐就会把音乐关小，然后听他的打呼声。然后乐乐的青涩兴奋。我的就是睡在他们的床上，然后因为好像是飞回去洗澡，对不对？然后我就睡在床上，我就跟乐乐说：“乐乐，你不能对姐姐怎样哦。”然后乐乐就露出一个很害羞的笑容，然后逗小鲜肉就是很好玩。小吕的处女情节，小吕的处女情节就是他会把东西收得非常整齐，而且每一次要就是把东西拿出来，然后再放进去的时候，他会整个拿出来，然后再放进去。Terry 说：“我只想大声的呐喊，不想离开。”就说你不要走吧。我想念你们，我想念一早起来呼吸着那，好感伤哦。我想念那张空气床垫与草坪的摩擦，我想念玉空的啤酒。衷心的感谢彪哥的北极320的安排。其实大家能在一起度过10多天的一个旅程，而且是这么艰辛的旅程，实在是非常不容易。这种感情，我觉得能延续一辈子，所以我非常珍惜他们之间的友谊。我希望我们还有第2次、第3次的这种旅行。这是要怎样的缘分才能让我们有这样的一段旅程？太想哭了，好感伤哦！然后也谢谢你带给我们的欢笑，因为有你在，真的蛮好笑的。第15天，平常之前有人走好像都没有什么内容，但因为这几天跟 Terry 比较相处，所以昨天还蛮难过的。但搞不好我明天就忘记了。我就说人生就是不断的相遇跟离别，就是你今天会遇到这个人，可是你可能不知道什么时候跟他离别。但是最珍贵的是那个过程跟回忆。4号枪加了43块1毛3。离开了白马，车队一路向南，终于离开了玉空地区，到达了 BC 省的边境。我看到一个山坡上好像有个牌子，在那个白色大卡车那里有个牌子，我们在这里停一停都会上过。车队到了一个叫翡翠城的地方，这里是非常有名的翡翠产地哟。
购买了一些纪念品后，车队碰到了一个神奇的自制房车。9个月做的。And anything can happen on the road, so anything could be broken. So it's the first time on the road. No, we started in Kentucky in the lower 48, and then we have driven all the way up to Alaska. We're headed back down. Just curiously. So who designed it? I did. You did? Yeah. Since it was our first build, we wanted it to be safe on the road, so we have no question whether it will stay on the road. Thank you. Thank you. Have a good trip. 这个是挺有意思的一个，就是他们这夫妇呢，他们自己花了9个月的时间，其实他们的full time的工作就是他们全职工作，但是他们自己设计，而且还是这个女主人自己设计的，花9个月建造了这个，大概花了32000加币来建造这个这样上路，这是他们第一次上路，但是他们这个车已经去过阿拉斯加，已经回来了，所以挺有意思，就是一个典型的加拿大的一种生活方式，就是说，加拿大人非常的动手能力很强，就是他们会自己动手去做这么一个东西，而不是说什么都是买，挺有意思的，他们非常会享受生活，对吧？前面有飞机场，前面有飞机场。不过这些在他们飞机的雷达上应该都有显示。为何在这些荒郊野外每一个牌子上都有子弹头？对啊，搞不好爬到那个山上去练狙击。哦，那厉害了，打，然后飞机过来，然后哇塞，这样打人头啊！对啊，从那个山上打过来，还可以有这个山兔，我真的服。哎，年轻人呀，少看些战争片和战争游戏了好不好？杜绝枪支暴力，世界和平哈！今天有极其漫长的路要开，张琳还沉浸在队友离开的伤感，竟唱些离别的歌，背后的彪哥继续大睡中。各位注意看，你们的后面有彩虹。Oh really？ 后面有彩虹吗？从白天到傍晚 ，BC 省的风景又显露出来。茂密的森林，雄伟的落基山脉，车队转向37A 公路，向斯图尔特小镇进发。开到10点了，冷雨飘摇，饥寒交迫，斯图尔特还是没有到。我们看看这条路，如果 OK 的话就抄吧。前面的房车就是刚采访过的房车，哎，开得比我们都快呀！是真的是熊吗？真的是熊，真的是熊，真的是熊，真的是熊。是的，是的。是的，熊。等等啊，貌似好像是直走。对，我看到直走，应该是直走。对，确定是直走。15尔在咱们12点。咱们是走这条路经过吗？37A 吗？没错，这条路的尽头就是15尔，就是今天晚上我们要去的那个小镇。还有56公里，对不对？黑暗中摸索开了56公里，海拔越来越低，才有10几米，大家都迷惑起来，是对的吗？要不要找一个空的地方停下来，看看大宝有没有给我们安排到了哪里 ？OK， 对，找个地方停下来。左边是 RV。好的，超收，不接到。那回去看看，也是正好看有啥吃的没有。最后半夜12点，车队才终于到达了传说中的斯图尔特小镇。布勒尔寻找了一家历史最悠久、评价最好的酒店，但是因为历史悠久，所以有恐怖的事情发生哦。你在下雨了，水就直接洒到那木板上，被打。我脸没有整个拉起来，你不要怪我。
所以大家赶快预定张宁啊，这是张宁的处女座。那间小木屋是妓院，是妓院，妓院。我们刚刚开过来那段路旁边都是悬崖，真的好适合演仙女哦。为什么眼睛画这么大？嘴都是腊肠嘴，猪肉汉堡。所以我们现在去 off road 了 ，Go！ 就看你的了。很兴奋。剪刀石头布，好，准备要变千年老妖了。